RangerForest.com。韩流人气持续蔓延，韩国瑜出席山林呱呱节被热情民众包围。高雄市山林特产白玉苦瓜因市长当选人韩国瑜口误而爆红，山林农会一日举办一年一度的呱呱节行销活动，醋敲木瓜、南瓜与苦瓜等在地瓜果，准市长韩国瑜出席活动担任神秘嘉宾，受到现场民众热烈欢迎。韩国瑜表示，自己讲错白玉萝卜变白玉苦瓜，被人家骂世界上根本没有白玉苦瓜。结果台北市议员把山林运出去的白玉苦瓜拿出来看，他不忘推销一句，山林的白玉苦瓜最好吃，对吧？立即让观众一阵应和。韩国瑜强调，现在农民最头痛的问题就是通路问题，未来就是要抢订单，订单有代销及内销，内销已经成熟，外销要想办法找到通路，一旦外销有了订单后，外销价格就会比较稳定。若外销稳定，内销价格也会跟住稳定，这样对农民收入有保障，自己会带头抢订单，让农民安心生产。令记者询问，新任新闻局长日否由当地资深媒体人出任，韩国瑜表示，目前已征询二名人选，但因相关尊重当事人，未来是否人士将依次序一一宣布。对于王世坚改约到高雄拉小提琴看经济，韩国瑜表示，他非常欢迎王世坚议员到高雄帮我们提倡艺文，推广高雄观光。此外，总统蔡英文昨会见美国外交政策全国委员会访问团时，表示比方选举结果不影响两岸政策。韩国瑜强调，他在选前就表态支持九二共识，他认为蔡强调的是军事、两岸及国防是中央政策，蔡英文比较注重的是政治面，他重视的是经济面，两人认知是不同的。